做什么拉链？就是拉链的。YKK。Max。MA 叉。可是我们现在已经在抢 YKK 的谁？真的。那你现在干嘛？起来了吗？可以了吧？猪妈妈眼睛酸了，各位啊。对，我没戴眼镜不好用。你们下次到北浦来，我再请你们吃饭。我们两个就互相。是上次你带我们去玩玩这个传统市场里面。啊，可以。这里面这个只是花莲北浦哦。对。如果我接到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拿这个黑色的胶。对，不要就有误解，我就等到这个底的时候再换这一条线。所以是要买两个再换。颜色的话。